我们现在你看大家做的衣服，这个边都要把它折过来，把它呢缝上，对不对？那个展崔的衣服它就不是这样子了，裁成是什么样的？这里如果没有进行修饰的话，有边有须，对不对？对，有毛边。那么它是毛边就是毛边，没有经过任何的修饰啊。那么织崔呢，它还进行了稍微的修饰啊，进行了稍微的修饰，但是是比较的简朴的啊，是以粗疏的麻布组成的啊，所以啊，这一个大家要注意啊。11个呢，句逗，这个大家现在我们还在用啊，句号、逗号啊，句号、逗号啊。12象陀，这个注意拼音就行了啊。13呢，心而为，这个为啊，不同的版本也不一样，有的版本呢写为了绞丝旁的那个为啊，绞丝旁的为。那么无论是竖心旁的为还是绞丝旁的这个为呢，它意思都是一样的，思想思考的意思啊，思想思考的意思。第14呢，这个有争议啊，这个有争议。但是我今天还是把它呢放出来，跟我们大家呢一起来探讨，到底是读遗还是读位啊？遗的话呢就是留啊，就是遗留给子女；读位呢就是赠送给予啊，就是赠送给予。人遗子，人为子，金满盈，到底是他人留给子女的是满筐的这个金银珠宝，还是我给予我赠予我子女的啊？这里呢我们可以一起来探讨一下啊，有争议啊。那么呢，这是14个啊，我觉得呢可以把它提出来的这一个呢字啊，提出来的字。那么呢，这里呢下面呢就是有一些呢这个词语啊，这个语句啊，语句的这个串讲。第一句话呢就是我们的《三字经》的第一句，大家都非常的熟悉了。人之初，性本善，性相近，习相远。我细细读了很多遍啊，我一直也没去注意这些问题。后面有一天突然我就在想啊，这个性本善是谁提的？因为我曾经也进行孟子教学，孟子教学呢也有这一个呀，性善。所以的话呢，就是说我当时啊，想当然的就把它作为了孟子他的这一个提出来的。后面我通过一些这一个佐证，我发现原来不是这么一回事。我们知道啊，有关于这个性的讨论，大家也比较熟悉的有这么几个人。第一个就是孔子，第二个就是孟子，第三个就是荀子，对不对？有这么几个人。性相近，习相远，这一句话其实最早是在哪里出来的呢？是在哪里呢？对，是在《论语》阳货里面的。所以后面我就通过去查找《论语》啊，发现孔子呢，他在《论语》里面讲到了性，没错。但是有关于性，它到底是什么？到底是性恶、性善？他没有去论说。所以呢，尽管孔子他首先提出来这一个命题，但是他没有做解释。后面孟子呢，他做了解释。恻隐之心，是不是？羞恶之心、是非之心、慈让之心。那么通过他对这个四端的这一个阐述，然后他去阐明我们这个人性，它是善良的，它是善良的。但是我在这里的就是想提出来，就是说有一个概念的问题。孟子他从来没有讲性本善，他可能讲性善，或者是性趋善、性向善。
但是相虚和本它是有本质的区别，它有不一样的。比如说我们讲性善，就如同于我们讲的，这个同志是好人，他只是一个看护性的一个指示性的这么一句话，但是没有讲这个同志他本性怎么样，他没去阐述。所以孟子他也举了一个例子，也作为这一个佐证。也就是说，当我们看到一个小朋友刚才掉到井里面去的时候啊，我们每个人都会产生什么那个竖替恻隐之心，对不对？要去呢把他拉一把，要去把他拉一把，不是想跟这些孩子的这个父母去呢结交，也不是要赢得什么声誉或者是名誉，这是出于我们的这一个内心。当然这里就可以讲到它有一种性善的这么一种区分，但是它也没有讲到这个性本善。真正的把这三个字把它呢提出来的就是性本善，就是孟子三字经三字经。但是我们三字经讲的这个性本善呢，我后面呢又觉得跟我们现在讲的这个性本善呢又有不一样。我们现在讲的性本善，我们一般翻译过来就是什么？本性善良，本质善良，对不对？但是这个本它的意思是什么呢？一个是本它是一个什么？指示字，对不对？一个指示字，它是一个墨，然后呢用一个符号在这个墨的这个呢下面点了一下，表示这在树的下面就是树干，就是本，放到所以呢这是一个呢指示字指示字所以呢它是一个指示字，它的意思是什么呢？应该是呢原初根本，原初根本，所以它的意思是原初根本的意思。对，人之初性本善。那么我后面我就理解了，所以在三字经在这里的时候讲的，它前面有个初，对不对？本也是个初，也是个初始。所以我后面我就觉得是，如果真正的要把它